孩子呢一直咳嗽不见好，教你煮这碗水。最近呢，在这个季节呢，咳嗽的人群呢也越来越多，孩子更是反反复复的咳不停。除了遵循医嘱以外呢，可以试试这碗水。首先呢，我们来准备半个白萝卜，1个雪梨，不要去皮，切成块，用10克枸杞，3颗红枣，2片姜片，把它们洗干净以后呢，煮个15分钟左右。最后呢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加一点冰糖，就可以出锅了。喝汤吃梨来润肺止咳，您学会了吗？